哎呀妈呀，那走冰凉啊！你走也不热乎。我大去地大雨是吗？干啥？干啥？没事啊。来吧。抓点鱼。最后一张鱼弄了，你给能送点吗？啊。这玩意儿也不带价呀，这云都怎么？哪那么些事儿？这最后一茬了，有什么好玩啊？都要下霜了，我要重捋了。你能吃就吃，你不能吃你别吃。吃不了了，送的是吧？吃不了给别人好，我非得给你啊！应该好赖不如。你给别人，别人不要你。哪回事儿？你干啥干嘛去啊？挖鱼吗？带我一个呗。今天把啥送一下呗？送一下，然后直接咱走了。那行，我送回去。你这怎么这破玩意儿，这搁上得了呗？谁能拿呀？那筐丢了可不了。哎呀，这你这玩意儿就也就那筐值钱嘛，咱没有人动它，那筐丢我给你买了。走，你快去走。走。筐丢了。哎呀呀，丢我包了。我这，这玩意手里有，这边有。我看着挺大呀，还得玩游泳。差不多得了，水太凉了。你能暖上什么？那是什么？那是我。哎呀，你看你那手都红，都蹭红蹭红的。这个点儿呢，上点上再看看。哎呀妈呀，真凉啊！不少的。哎，你那边怎么样？还行，这又抓一个。你哈太笨，就是呗，我没有他跑的快。哎哥，这小玩意儿就给他放了吧。我看，我看他妈来不来着？这块必有了，是吗？干开了、慢点，慢点，慢点啊！慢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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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给我慢慢。拿另外倒去。那水浑了，不对了，看不着，跑了。你穿这俩玩意儿，这腰都冻着呢，多冷！你手拿着，别动啊！啊！哎呦，水多了，别整了，这水半凉，回家得了呗。那搁顶上没抓着啊？没抓着啊，就抓了俩。你这笨，你这抽我去！别抓了，回家吧，天都黑，回家做饭去。啊，走吧。走吧。走。二给你提着呢。能不能够吃不到？哎，够吃。够吃，挺沉的。嗯。哎呀妈呀，这手冰凉啊！你走也不热乎。哎，过来！哎呀，落我点儿啊！快走啊！哎，快点儿！小土豆一闷上，小火盆呱呱开，哎呀，小炕一壶的就老舒服了，哥们。是吗？啊，晚上再整点呗。整啊，必须整啊！行，嗯，我也整。你行吗？我不给你喝酱，因为喝苦碗。就这样，我喝你，就你那小量哈，真的，他真的你喝够了。那晚上咱就照着他了，不行，喝多了别走了呗，就直接就搁放背。放背了让你看着啊？还是，你云豆是不是在这块放的？就在这块，这块吗？丢了吧，二哥，筐也一块跟他丢了。那谁能拿就都加巴拉的？这我哥不得说我呀？你赔吧，好风赔吧，我赔，多大事儿啊！你那云都带方都赔了啊，赔完送农家去啊。那行，你哥不能说你，就跟我来一块儿，我跟你讲，我对你哥好着呢。哈哈哈哈哈！怎么回事？太坑爹了！对，惯了，你哥偷的。我还得筐丢，还老这筐。干啥去了你？玩去了呗呀。玩啥？我抓鱼去了。这玩意儿就没。哎呀妈，这玩意儿不太好呢。行行行。那我就不用掺鱼了，掺什么鱼？谁吃那玩意儿？一会儿我给你焖上，晚上喝点。喝
喝点你小贝今晚上放量了。一会儿给二哥喝蹦起来，喝酵母。来好吧，你我跟你讲，今晚上你喝多了，就给你喝点就是放背。哎呀，你别告诉我哥放背的事儿。哎呀，又不是外人，就他妈扯淡你。哎呀。那是放背，那倒也行吧。你说什么？没说啥，那什么，加火，加火，刷锅，别掐了这玩意儿。不掐了，人都谁吃不吃了？谁吃这玩意儿？今天这么冷清啊，平常都美女如云。喝吧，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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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没有美女适应吗？你有病啊？你有药啊？这天把光明的都帮我办完了，不忙帮我做饭也行。该你的呢，有活就我干，你找他们来给你做呗。他们做没有你做好吃。哎呀妈，你做鱼扯呀你！不好吃就凑合吃去呗，哪有你事儿？哎呦，今天就俩四个啊！来，喝到天亮的，行吗？行，行，不行，喝到天亮不耽误人放屁，差不多就行了啊。不闹你，大块是三家的哥，对，你那哥当的哈，真的，你把你妹妹就这么就冷了。不是，你们俩唠你们的嗑呗，我就，那你还想点什么？呵呵他那哥也是够呛，还吃饭，还喝米酒。那个，嗯，不行吗？胖哥，来，来，我看看啊。哎呦，大点好喝。我先尝尝，我看这个挺好，小骨头来。这菜也挺下酒，再来一盘，来呗，来，老花，你怎么回事？我不喝了，这酒喝也不怎么顺呢。怎么不喝胖了？我喝点酒，说点话哈。你最不是个老爷们。我干啥不是老爷们儿？有人的时候你吃喝玩乐，没有人的时候你就找我回来洗衣服做饭。我就开玩笑嘛，你我能让你干活？你自己拍拍良心，问问你自己，我对你什么样，对我什么样？我对你啥样了？别说那话。喝喝，你咋回来了你啊？回家。你不回去哥？喝多了。没喝多就不想喝，不想喝，喝不下去。嗯，放个话，喝多。我没喝多啊。你有个巧是你把他那喝。你怎么刚才怎么今天不挺好吗？哎呀，那还上河抓鱼来了呢。对呀、啊。哎，不是这点量啊。